心啊，今天在学校你好开心啊。是吗？妈妈，那边有汤圆，我要吃。你在这等着啊。好，不要乱跑啊。嗯，妈妈过去啊。嗯，等着啊。就在你身边，我来做你的雨伞。你现在这种状态怎么开车啊？你走吧，我求你了。
你好，大驾公司吗？我是刚才叫代驾的那一个女孩，对对对，啊，那个您开车小心一点啊，下雨路滑，好吗？你千万不要开空调，她刚才淋了雨会感冒的，好吗？哎，谢谢谢谢，谢谢，注意安全，好，谢谢，再见。怎么都没有空车的。喂，白浩宇，你到哪儿了？哎，你好，我是代驾，他现在人正昏迷呢，没法说话，我正在送他回家的路上。什么？那个，我有点急事，得先走了。啊？你就这么走了？我这还最后一关就玩完了。改天见面再详细说，然后今天谢谢你了，拜拜。什么？我今天难得穿这么帅。哎，你好，我想问一下，白浩宇住在几零几啊？不好意思啊，我们不可以随便透露业主的消息的。哎，不是，他现在病得特别严重，自己在家没有人照顾他，必须需要一个人去照顾他。那你是他什么人啊？我是他女朋友。女朋友啊？那白先生住在802。谢谢你啊。白浩宇，白浩宇，你在家吗？怎么了，浩宇？先进去吧。你先躺会儿，我给你弄点吃的。天哪，怎么全是水呀？这是把自己当鱼养的。哎呦，得找点东西啊，让他吃饭。他们家怎么什么都没有？啊，还好有这个。上次汁儿给我做的那个粥，放的什么调料？吃起来甜甜的。然后还有一点海鲜的味道，太难闻了，这个不是这个，酱油。再放一点慧珍，你醒了，感觉怎么样？好点了吗？我没事。你怎么来了？我下午不是一直在那儿等你吗？然后你都没出现，我就给你打电话。那代驾说你生病了，然后我情急之下就赶过来了。你不会生我的气了吧？不会，我怎么会呢？你怎么突然烧得这么严重啊？可能是太累了吧。不好意思，让你在咖啡厅久等了。
你有什么事吗？我是想要把衣服还给你。就为了这个？你快睡一会儿吧，粥好了以后我叫你。慧珍，我送你的伞你用了吗？我没有用啊，我怕用坏了，所以我一直都没舍得用。你怎么突然问这个啊？没事，就是想到从来没见你用过。你放心吧，我收的好好的。你先睡会儿吧，等粥熬好了我叫你。